地支了，这个我们就可以说说它的根源了。首先，地支它是两个系统啊，因为后来又加上了十二生肖，本来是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。然后啊，说地支一定是在地上的，那在天上有没有呢？一定有，因为地上有什么，天上就有什么。天上有什么，地上就有什么，它是相对的，宇宙信息场是同频的。在天成象，在地成形，在天上一定有精气所化啊，时间久了落到地上，沉下来，才成为固定的形状器物。那在天上是什么？啊，有人说这个是。黄道十二宫是十二星座，对应着十二生肖，你当然可以勉强对应得上。我们有一套这个系统啊，每个星座都有每个生肖，但是它一定是黄道吗？我们要搞清一个概念，叫天赤道，就是地球的这个赤道无限延长之后啊，是一个圈儿圈儿圈儿，这个平面。跟黄赤道的夹角，它是有20多度的，啊，磁偏角也是20多度。因为很多东西，中国古天文学都是以这个天赤道为主的，而西方是以太阳，他们是错的，因为太阳固然热，固然大，但离地球很远，在我们看来。月亮虽然小，跟地球阴阳相对照一样大，所以它对地球的影响是一样的，像类似的，有时候它大，有时候它大。那在地球上，地球就是太极点，所以一定是以天赤道为主。我们再放眼星空，在天上，其他的一些假说我们就不说了，但是这个一定近乎于根源。那我们看天上的这个，我们知道有猎户星座吧？啊，也是因为现在对西方的比较了解一点。那其中的这个形状就像一个子，有没有看到？像不像？以此类推，这样一圈下来，28星宿，然后12生肖，这12个都对应上了。那说28，其中包括了这12，还有剩下的呢，我们后面再讲，分别再讲星宿，而且会讲对应的一些动物，我们讲一个动物世界的系列，好不好？这个应该比较有意思。同样呢，那12生肖呢，在天上。有相传，这个就是看银河系的形状，在子年的时候啊，像老鼠，牛年、丑年就像牛，那这个就比较高妙了。你现在的仪器，估计银河系这种年份的拍照也不是那么容易的，更不要说月了，是吧？所以，一定是更高的科技、更高的维度的灵，我们不说神了，给我们传下来的、映射下来的东西，记载流传下来。如果这个是真的话，那我们无从考究，这些说法我们还要再深究。那还有就是，12生肖。这12种动物啊，在这些年份的时候，你比如说子年，老鼠就会比较泛滥。那有些地方还分地方的，这个东南方向它属龙的位置，那大海，那我们不要说了，以中国为中心，它自然是。然后东北，老虎。这个地方的老虎都比较厉害，而且甚至只有这个地方。